好，寒流来袭，今天真的感觉还蛮冷的。不过当然了，除了台北、台湾北部非常冷之外，中国大陆感受应该会更明显。所以今天中国观察，我们也邀请到特派记者韵文来到现场，帮我们分析。韵文好，欣好，大家好，晚安。好，韵文想要请教，因为现在这一波寒流，他们说中国大陆连相对比较南边的广东的北部，是不是都有机会会降雪呢？确实有这个可能性。我们看到是，其实像目前跟台湾纬度差不多的福建就已经有下雪的情形了。那我们看更往南方一点呢，就在广东的北部的山区到清远这个地方，已经降下了这个白雪了。我们居然看到是这张图呢，这个图的地方这条线就是所谓的0度线。那这0度线呢，将会是下压到的是这个珠江三角洲一带，就是呢在这个比较南方的地方，包含呢是广东的这个北部跟广西的北部都被这个0度线压到，所以就有可能会来下雪了。我们再来看到是整体而言，他们官方的预报来讲，这波寒流影响的最明显是从昨天1月21号到明天1月23号，他们中国到了中东部是大范围的降温，变得很冷之外，也下雨跟下雪，就包含整个湖南长沙呀、江西呀，然后贵州等等，现在都是降雪的情形，以及上海这个最高温只有0度左右。那北部来讲，吉林的东部跟这个辽宁东北部更不用讲，是0度以下大雪的这个气温了。然后呢，在浙江南部也降温幅度达到10度到14度，这么多一个非常大范围的降温跟降雪的情形。然后他们在昨天呢21号是发布了暴雪的黄色警报跟大风的蓝色警报，并且预估呢在明天这个0度线是压到了广西北部跟广东的北部，而且最低温可能会下探到-8度到-1度，这个其实是比较少见的这样的情形了。然后呢，在江南部分，在贵州跟华南北部是还蛮南方地区的，都会受到这波寒流的影响了。那预估到周四，就是1月25号之后，各省的气温才明显回升，低温的范围才会缩小。那现在整体而言，就是整个寒流影响到很大范围的中国大陆大范围地区了。是，的确，像是观众朋友 Lucas 他也说，很难想象珠三角会到0度，就像韵文讲的，的确这是非常罕见的状况。对，那我们知道这一次首波寒流来袭呢，其实中国大陆3项预警是齐发了。我们刚刚有讲到，像韵文说的，现在呢，福建西北部也都下雪了。那至于到底为什么这里会下雪呢？其实他们气象台就有分析，是因为北方的冷空气强劲，碰上南方暖湿的气流带来水汽，就会形成大范围降雪的现象。大雪纷飞，这画面是在跟台湾纬度差不多的福建。当地居民拍下汽车被一层薄薄的雪覆盖。福建从21号晚上起开始飘雪，将持续到23号。还有居民兴奋地在车子引擎盖上了积雪，写下2024年1月22日，记录这难得的一刻。这是福建近年出现范围最广、降雪量最大的一次。来自海洋的暖湿气流向我国南方地区上空输送了大量的水汽，而同时北方的冷空气也足够的强劲。官方预报，福建部分地区中到大雪，甚至个别地区将达到暴雪等级，积雪深度最大可达5公分到10公分，对福建来说相当少见。而从福建往西走，湖南普降大雪，高速公路被白雪覆盖。我们来目测一下这个积雪的深度哈。大概是达到了10厘米左右，可以说啊，在湖南出现这么强度高的大的暴雪呢，还是非常罕见的。不止高速公路，湖南长沙市区也是银白一片。这场大风，路媒记者连线形容，雪是斜着飞的。你像我旁边的这个树枝，它整个就倒伏下来，压在了这个路面上。而且我们镜头可以抬高，我们看到这个树枝的树枝部分哈，你像它的这个直径差不多大概在10公分左右，而且它连树皮都扯下来了，可见当时的这个重量有多重。多地大雪冰封，整个中国大陆南北方气温将陆续触底，北方在冰点以下，长江中下游地带最高气温只有0度左右，比往年同期气温低了8度，可见今年首波寒流威力强大。TVBS 新闻肖明正、陈玉文综合报道。
好，的确，我们刚刚看到这个新闻画面里面下大雪，都感觉到非常的寒冷哦。那当然了，讲到中国大陆，大家通常会觉得很冷的地方，大概就是在东北哦。但是呢，我们想要请教韵文，是不是还有更冷的地方在哪里？对，而且现在他们是不是有说最高温跟最低温其实有可能会差到100多度？对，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其实是呢，它是中国最北的城市，它的全名就叫做是这个黑龙江省的漠河市。这个地方我非常想去，我觉得这很好奇到底有多冷。我们可以来看到这个漠河市有多北呢？它跟这俄罗斯呢是隔江相望，是一江之隔，就过去是俄罗斯了，所以是中国最北的城市。它的最低温的记录在去年是有出现到-53度的这个历史低温，非常惊人。你怎么想象一下，在当地是有供暖的室内可能是20度气温以上，但是呢，在室外一出去就是-40度、-50度，这个温差超过50度的这样的生活方式，让人很难以想象到怎么的一个情景哦。那这地方因为它其实很北方，其实蛮酷寒之下，它过去是以林业为主的，现在是以旅游业为主，因为它可以看到极光，可以有这个极昼极夜的这样特殊的体验，所以呢，它过去这个冬季呢，室内跟室外的温差很大，情形是也是大家很好奇的卖点的。那我们看到是除了说这个最冷的北部的小镇有零下的温度之外，来看个很热的地方。这里呢，在新疆的吐鲁番呢，它是呢那个历史的最高温是测到在去年的7月份出现了这个52.2度，就超过52度的历史高温也很惊人。你看哦，这个历史低温，中国的历史低温是-53度，历史高温是零上就是正常气温的52度，这个相差超过100度，这是让人觉得非常的意外，非常的惊人的一个数字啦。我们看到这个吐鲁番的地方，它其实就所谓的《西游记》的这个火焰山就在这个地方，所以火焰山真的很热。那它是以这个葡萄业为主的、旅游业为主的经济支柱，而且呢，这地方为什么这么热？好，因为呢，它是位处在西风带的盆地，是个凹陷的这样的盆地地形，然后气流下沉之下，增温很快速，热量不易散发，所以它在这个每年的5到8月的最高均温是有40度以上的高温。但是此刻现在冬季吐鲁番呢也是0度以下的气温，所以它的1年4季的温差非常惊人。是，的确就像刚刚韵文讲到这个黑龙江的漠河市，你讲到我也非常想要去。这个零下53度，真的像很多观众朋友都说很难想象这是什么样的一个生活。对。但是又可以看到极光，感觉好像真的还蛮值得去体验一下的。这个非常极辽的酷寒的小镇。对，没错，也提供大家参考，也许旅游可以考虑一下。好，我们非常谢谢韵文今天来到节目现场，帮我们进行分析。谢谢韵文，谢谢世莹，谢谢大家。好的，我们来看到的是，在中国大陆的云南省呢，在今天清晨不到6点左右的时候，发生了一起严重的山崩意外哦。位于山脚下，一共18户，47位的居民遭到活埋，而且目前呢还在抢救当中。我们从空拍画面其实可以看到，灾情可能相当严重。22号凌晨5点51分，很多人还在睡梦中。大陆云南省昭通市镇雄县凉水村爆发严重的山崩意外，山脚下共18户，47位居民当场被活埋。好多人都听到那个声音太大，那种塌了几次，但是那一次最厉害，差不多今年就基本停了。从空拍画面可以看到，这处滑动的山体至少1000多米高，犹如瀑布一般的土石流，覆盖面积相当大。发生山体滑坡的凉水村和新、和平2个村民小组，这个农户的民房主要是沿山腰到山脚分散修建，海拔落差比较大，最低的海拔也超过了1500米，山高坡陡。有村民表示，当时天还没亮，山崩的瞬间声音震耳欲聋，地面还晃了一下，感觉就像大地震。由于云南从昨天开始下雪，气温低于0度，许多逃出来的村民不敢回家，宁愿在路边吹冷风。我听到新东的是在4斤半到了，跑了4多回，来了几吨了。大陆媒体报道，事发之前就有村民在社交平台发布影片，指出当地山体出现裂缝。另一位距离灾区有段距离的村民也表示，他们家后方的山体也有裂缝，让他相当担心。煤矿山下面开采煤矿，
现在随着站在那里看台地这个山区是一缝几米宽，不到2米就开米，整个车路都开了整不了。由于仍有许多居民失联，包括不少老人和放寒假在家的小孩，云南省紧急疏散500多人，并出动800多名警消和搜救犬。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也做出最新裁示，要求全力抢救，并防范后续意外发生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，提醒您每周1到周5的晚间7点到9点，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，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。